你海巡单位至少上面还能够管它，叫做海洋事务委员会，你还可以管它哦。可是，一旦阁揆跟法务首长都已经定掉的话，台湾就等着承担所有的政治后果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友华。金门214事件，我已经谈了很多次，但是又不得不谈，原因是在于说，陈建仁在2月23号进入立院做专案报告前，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，他跟法务首长蔡新祥突然讲了一句话：大陆沉船未必是碰撞所致。又改口了，他说金门地检署没有证实沉船的原因，那是什么？当这句话说了出来的时候，显然他是要用法律的方式来解决政治问题了。因为海巡说接连碰撞，返回中国大陆的渔工呢也说停车碰撞，就是说不管原因那是什么，至少2个字经常出现在新闻媒体上，叫做碰撞或者撞击。那现在阁揆跟主管法务的都说，你不要去猜测这些原因，未必是碰撞造成。那海巡讲的、渔工讲的，接连9天的新闻报道都是假的吗？连管碧玲都承认第三责任权是碰撞的。那你现在一个掌管行政事务的，一个掌管所谓的检察官事务的，你这2个不约而同的讲说未必是碰撞造成，沉船未必是碰撞造成，那当然沉船的原因会很多，是不是碰撞是要有待检验的啊。他说金门地检署的检察官还没有证实这一点。那请问你要以法律的依据为主，你是想拖这个案子吗？把这个案子拖下去吗？因为我们讲嘛，非常简单嘛，沉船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嘛？当然可能是驾驶技术不当啊，可能是风浪大啊，也有可能因为你在高速行动过程当中操作不慎啊，都有可能啊。那我不是讲没有可能，都有可能。但是管碧玲讲的，但是渔工讲的，但是海巡署讲的都有碰撞。那你怎么可以说叫我们不要揣测？那换句话说，除非陈建仁、蔡新祥掌握了一手的消息，否则的话他不会这样子讲。当然还有一种原因呢，或许是外太空的陨石那个时候掉到金门水域的时候，让它沉船的。就是说你要讲可能的话，就是稀奇古怪的事通通都会出来了，通通都会出来了。可能是陨石啊，可能是炮弹啊，可能是子弹啊，可能是那个什么刹车坏了，像好比说，那你那个骑车的话，骑得非常快速，那你刹不住刹不住的时候，人会翻出去啊，或者紧急刹车，人也会翻出去啊，等等那些刹不住那就直接撞上去啊，都有这个可能啊。但是身为最高行政首长跟法务首长，一个主管检察官业务，你们这样子改口，是不是要定调，说沉船不是台湾造成的？那管碧玲的 FB， 他的脸书还在，我看他的脸书还在哦。然后渔工的报道是2月22号出来的哦，海巡也讲哦，2月20号2号的记者会他也讲哦。那这3者之间，只有你金门地检署讲的正确吗？你不是侦查不公开吗？侦查不公开，那你怎么可以通报蔡新祥？台湾现在就是说对于一个上下伦理，对于一个权责非常的不尊重，就是讲你不要去猜测沉船的原因，那船确实是翻覆，你怎么解释这个现象？所以我们现在看陈建仁跟蔡新祥他又改口，就是说显然他要为这件事情做一个定调。
那这件事情一旦定调，那中国大陆会不会接受？中国大陆已经讲了，查明事实真相，严惩相关人，好，道歉赔偿。那你一旦定调说沉船不是让我造成的话，那没有道歉赔偿的问题吗？我只有给你做意外赔偿，可以，你可以这样吗？蔡英文、赖清德为什么不讲话？那你陈建仁跟蔡清祥现在你要把这个事件定掉，所以这个问题，如果陈建仁跟蔡清祥处理的不好的话，可能会让两岸炸锅啊。现在中国大陆是在克制，就是等你的答案。如果这个答案出来，跟大家的想象完全不一样的话，我想谁能够接受他们的说法？那况且那么多人，海巡也讲，职责第一线单位的通通都讲，因为发生碰撞。那你说不要揣测碰撞的原因，或者是沉船未必是碰撞造成的，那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显然台湾也在留一个后路。那其次，陈玉珍不是提了吗？陈玉珍不是提了，是不是授权金门县政府去跟中国大陆厦门市政府好好的谈一谈，谈所有的问题，把问题都给谈清楚。但是现在各位去看看，台湾陆委会已经非常强硬，这是我的权责，不关你金门县政府的事。所以他把陈玉珍还有其他的全部都给打消掉，就是说中国大陆你要谈的话，你只有跟我谈。那前一阵子不是说美国是一而再再而三的讲吗？希望两岸能够和平对话。那他就想运用这个沉船事件做一个政治操作了嘛？你看，我愿意跟中国大陆谈，是他不愿意。一个沉船事件，你可以搞到用政治方式解决，那中国大陆他能够接受吗？第一个，你海巡单位的行政调查报告始终提不出来；第二个，你的说法一变再变、三变、四变、五变，你要我们信赖我们的执法人员。那第三个，你现在要定调，沉船未必是碰撞造成，这个问题是非常严重哦。是一般人讲还好哦，一个是最高行政首长，一个是主管检察官事务的法务单位首长，你们两个一旦定调的话，我想中国大陆是不会接受的。这个时候，蔡清祥为什么不讲侦查不公开？侦查不公开是限制检察官，但是并不限制老百姓有没有评论的权利。但是，一旦让你定调的话，那我想中国大陆不接受的结果，你不是四丢问题哦，台海问题、西南航道问题，还有金马水域问题，你搞不好你连澎湖水道的问题，你都要面对这个难题哦，等同是出难题给赖清德看哦。我还是希望台湾的最高行政首长，还有主管检察官事务的法务单位首长，你们讲话是要非常非常的小心。你海巡单位至少上面还能够管他，叫做海洋事务委员会，你还可以管他哦。可是，一旦阁揆跟法务首长都已经定调的话，台湾就等着承担所有的政治后果。